当其他车锁车时还在滴一声的时候，这边的特斯拉车主已经把锁车音效玩疯了，有5级冲浪的，无射起，有恐怖吓人的，还有4轮变3轮呢。谢谢使用本公司智能电动车，和好爱车。甚至你还能听到游戏发烧友版的大鼠标。提姆队长正在待命。最重要的是，居然还能听到我家哥哥的声音。你干嘛？哎呦！你们这群小黑子，原来这才是特斯拉的正确打开方式。